大棚是2018年修建的，然后店是2019年8月份开始经营的，然后年收入那些平均达到20万左右。哦，就是我们朋友们的，我们自己种的菜。一些西红柿，这些南瓜、黄瓜、龙椒、大白菜，还有芹菜。未来我们想注册自己的品牌，然后在各个地市开分店，然后我是对未来充满信心的。我们是那个山东老师专门过来教我们几个月的怎么种菜的，因为我们是全部现在会种菜的，我也是一样，未来充满信心。